我们都知道满阶的棱镜塔神器有足够的能量直接干掉十阶巨人，那么现在问题来了，如果只用一发棱镜塔神器能干掉哪些世界的江伯呢？挑战正式开始，埃及江伯。直接干掉了，海盗江伯。直接干掉了，西部江伯。直接干掉了，持刀大侠。直接干掉了，未来江伯。直接干掉了，黑暗江伯。直接干掉了，鲨鱼江伯。直接干掉了，冰河江伯。这是直捣黄龙呀，失落江伯。印子太长了，干不掉。摇滚江伯。这位是血条多，印子的时间就多，所以也干不掉。恐龙江伯。直接干掉了，最后来试试无尽145关的江伯。果然也是一发入魂，轻轻松松干掉了。